屉上些面，多上些馍啊。好。这把沏着去放到屋里，这把面沏着去，我先接上些菜啊，炒些菜，烧上些个汤给我那个。淘一下，切些辣椒，辣椒备用，炒上些韭菜，烧上些姜水汤，和着吃吧那个啊，切上些盐水和呛姜水。再炒上些个蘑菇，结果蘑菇炒肉。哎，我的天，冰箱！炒蘑菇我就用这些五花肉，把肉皮给去了，给追分。炒蘑菇就要有些肉了，没肉皮。备用，这个配上些料头了，我就多馍，面应该起来了才行。姜末、葱花。再些辣椒果果。这个先落馍，经过啊。好了，再锅，这个湿了。蘑菇炒水，好了。菜籽油、葱姜蒜、辣椒果果。先炒洋芋菜，调和面、花椒面、盐。我的洋芋菜我是要炒面些的啊，湿了。葱姜蒜、辣椒果果，调和面、花椒面、盐，那些酱油、蘑菇。盐，炒些韭菜，葱花蒜末，辣椒果果，盐，盐水，盐的，姜水，烧水，烧汤，汤扣扣。你给我调个面皮吗，姐？行，面皮有的，我汤烧上来给你烧啊。调汤，韭菜多些点。这我给你小饭调上稀饭，弄上人家的面皮。面筋、油泼辣椒，人这啥料都有了嘛，芝麻酱、醋、蒜水、盐水，这方便的很啊。好了，这就是带洗碗啊，交和吃，你看。来，小范，给你的面皮。感谢感谢。哎呀，不谢。我要吃上了呀，这么好的馍。给些，泡上。哎呀，先过去个汤。
这是上火气好。我要弄个菜夹馍的时候啊。菜夹馍，剩两片肉。我看那等面吃吧。你吃。咱吃个面饺。你这个吃相好。还是太小心。